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1月24号，今天我们来到了苏州缥缈峰，现在我们把车停在了那个地质博物馆的停车场，现在我们就要开始登山，走上山顶的瞭望台，请看前方大屏幕，前面就是我的爸爸和我的妈妈，看他们能不能成功挑战登顶呢？请期待我们发来现场的报道。不知道为什么门锁上了，没人了。对，现在我们来到了一个古村，明月湾古村，然后现在呢就不知道为什么就走进了一个当地土特产，人家家里的院子。然后呢，现在就是有惊人的香肠跟鱼晒了一堆晒在这里。虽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要进来看这个，但是来了都来了。他这个香肠多少钱？你就随便走就是了，反正这里面就是这么大，你反正走到走不了了，你就往回走就好了。他们这都种，每家都种了枇杷，他这里的枇杷树可以吃。这是观赏树，开发商他没给这个。哎，这里面还蛮大的。告诉大家一个消息，就是这个地方呢4点半以后门票半价。本来门票是40块，4点半以后买门票只要20元，但是我也不知道进来以后看到了什么，就感觉是进来了又看到了一个农村。